秋收时节抢市场，土豆也要看颜值。我兔子过花期，我没秋了。产量高，价格低，土豆加工有点难。那么正常的话，就是目前这个秋季生产。那么秋季生产，生产时间应该在100天左右。欢迎收看《经济半小时》。沪深股市今天仍然没有出现反弹。报告显示，地产企业的资金链已经相当脆弱。在珠三角地区，其中一部分中小企业正在想办法解决融资难的问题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《经济半小时》。又到了一年收获的季节，从今天开始，我们将推出系列节目《来自秋收一线的报道》，关注各地的秋收情况。2016年2月，农业部正式发布关于推进马铃薯产业开发的指导意见，推进土豆主粮化战略。眼下正是土豆主粮化的第一个秋收，内蒙古的乌兰察布市是我国重要的土豆产地，土豆种植面积近400万亩，被称作中国蜀都。眼下金秋时节，乌兰察布的土豆长得怎么样，卖得好不好，我们一起来看一看。9月，乌兰察布市新河县的农民们迎来了一年中最忙碌的日子——秋收。早上7点，李艳峰已经在自家的地头开始起土豆了。地里面早出土豆的了，啊？早晨出了。啊，早出的了，你过来看活吧。啊，早晨出了。今天是5.8，明天是6.6了。我明天的他抓活是6.6，今天按5.8啊。但是怎么下手？按照惯例，土豆价钱和收购数量都是前一天谈好的。第二天，种植户起土豆、过磅、装车、刻布打款，交易就算完成了。我这个产量稍高点，7000多斤，上瓶数也能摘到，也能摘到6000斤吧。李艳峰种了500亩土豆。今年至少能收1500吨，收成很不错。他盘算着，去年临近春节的时候，土豆价格猛涨，因此今年特意早早就租好了600吨容量的窖来储存土豆，等到春节再卖。但是，眼下仍有900吨的土豆需要在上冻之前抓紧时间卖出去。这个每年都有好多老客户，他们都打电话联系了。这两天市场抬点头，没多钱了。老李说，去年刚刚开始起土豆的时候，他的成交收购价是每斤7.5，而今年连续2天都是以每斤5.8的价格成交的，足足少了1.7毛。今年这个价格跟去年是有点大翻个了。上午8点，老李迎来了今天第一个客户马青霞，这也是他多年的一个老客户了。与往常一样，他先带着客户在自家地里刨出几个土豆出来看看货。个头要大，个头大小，你说咱们用手削要比南门的好，你赶紧起来就知道了。这你刨出来我，哎呀，彻底呢。快手里就一下。老李今天打算把土豆卖到6毛钱一斤。比前两天涨2分钱，但是看着刨出来的土豆，马老板似乎不是十分满意，不愿意出每斤6毛钱的价格。今年这个收下咋搞啥呢？挺好嘛，这哪算好不能算了，这么好的收下了。不死心的老李为了能让价格稍微高一点，在这一片地里连续换了几个地方刨出土豆，每刨一块，看完之后，老李都会小心翼翼地把土豆再埋起来。不一会儿功夫，老李已经连续刨了6-7个地方了，可是马老板依旧不满意。感觉反正就那么回事，总行不好。质量好嘛，肯定给的价格也高一点；要质量不好嘛，肯定给的价格也高。就像他这个啊。就像这个就可以说，首先就是这个有一点生嘛，咱们这个要平一点，长得要均匀一点，这个好像感觉长得不太均匀一样。原来土豆并不是越大越好，3两以上是马老板收购商品数的基本标准。此外，直接影响商品数价格的是他们口中的属性，
所谓属形，就是土豆的长相。越是长相均匀、表面光滑、皮色好、整齐度高的土豆，价格收得越高。俺们这几年这个消费观念一年比一年高，吃的上环好了，吃的挑剔嘛，同样的土豆多花钱，我卖的漂亮的。马老板很快看完了土豆，但是价钱却始终没说好。现在讲不了价，我是第一六毛钱，我靠的是不卖给他。李彦峰说，现在土豆才刚刚开始起，客户还不是很多，他们现在也会多看几家货，比较比较，然后选一家性价比高的。李彦峰也决定再等一等，果然刚送走马老板没一会儿，老李就等来了第二个客户。你老家能拿起一个平袋袋的，你看这个多瓦舍的，你这两个酒缸两面都是这样的。哎，你还平着。这位来自天津的客户今年已经收了十几车土豆了，只不过价钱都不是很高。而对于老李这样的种植户来说，差一分钱一吨就能差出来20块钱，按照一辆车拉40吨土豆来算，一车土豆就能差出来800块钱。那不行啊，市场太多了，卖不动。去年7毛，有时候是6.7、6.8，反正比今年稍微高点，高个7-8分。这位天津客户说，自从土豆被国家定为主粮后，今年以来从南到北好多地方都改种了土豆，市场上土豆特别多，因此价格肯定没有去年好。听到这番话，老李没言语，只是殷勤地带着这个客户去看刚起出来的土豆。让他失望的是，这个客商看起来也没有收购的意思，老李有点着急了。价钱6毛钱都嫌高，他是现在都是观望看了，货比货了。一边往地头送着客商，老李的电话又响了，又是一个要来地里看土豆的客户。老李说，现在土豆种植户和收购商都有微信群，种植户们会先把土豆的照片发到群里，收购商看了照片之后，有收购意向的就会来到地里看看。看啥多了，这就算命，这是个好现象。来的这两个客户就是在微信群里看到了老李发的照片找过来的，他们是第一次来看老李的土豆，老李陪着他们边走边看，看了一圈，他们也不打算收。这个我转了一圈，你这是这里头，我告诉你，不是宰就是宰，也算收好点吧。你可不是你。客户走了，虽然有些失望，但是每一分钱都是辛苦钱，老李始终不愿让步。一年的投资，就算这两天我会拿去。不知不觉，一上午的时间很快过去了。虽然客户不断，可是还没有成交一单生意。从去年的7毛多钱一斤，一下子跌到现在的5毛8，老李无论如何接受不了。虽然眼看着还贷日期越来越近，老李还是坚持着不肯低价卖。临近中午，老李准备回家去吃午饭了。还没走到家门口，一个土豆收购商就拦住了老李，跟他说，原本要来的两辆车，有一辆暂时来不了了。累得走了，把车上还拿去。不，你这电话几点拿来？你累的吃的就是光着火。说好10点多嘞，这咋拉还没来嘞？哎，那会儿说是，我那会儿你为什么打电话说三点多拿来嘛？你给他打这一关去。我的意思稍微听一听，你起来你说找不了车，你买一会儿也不是回事。反正油靠上是油了。虽然还没有到抢收土豆最热闹的时候，但货车已经开始紧张了。车能不能来，直接关系着今天老李能卖出多少土豆。老李忧心忡忡地走进这个在地头临时搭建的简易房。从4月份土豆播种开始，老李就把家搬到了这里。3点多、3点前车拿来，明天就下午还能把那车抓起来。老李一边吃着午饭，一边跟妻子聊着今天土豆的销售情况。我他要6毛钱，他不给我掏，不给掏就给别人掏。那个小那个啥能活着？明天给他找。明天老安边把车拍了。老安。明天他拍抓就差三车。这天几号？这天7号。车派不过来了，老李在家里坐不住了，草草吃完了饭就往地里走。如果今天客户要两车，只能拉走一车，那明天
就得多拉一车，这意味着老李要么明天增加工人，要么就把所有的计划往后推一天。而增加工人意味着收土豆的成本增加，更麻烦的是地里现在已经有上百个装满土豆的袋子等待装车，如果这些土豆在地里被风吹上一个晚上，品相就会大大下降。老李边走边盘算，等到了地里的时候，工人们已经收工，工头已经开始算工钱了。113，总共1686。哎，对。捡土豆的工人都是从周围村子里雇来的，装一袋子土豆要1块钱。老李说，现在还没到旺季。等过两天，收土豆的工人不仅不好找，还会涨价。今天是9组17个人呢，1686袋。对，总人数都加一起就出来了。没四套。啊，一共是4套，就今天人多。10套你加起过多少绕过？啊，一共多少人工啊？价钱还没有算完。包工头的妻子对价钱很是不满，嫌老李给的油钱少，给工人算的工钱低，自己没什么赚头了。过了一天还是230，你都问了。你套子这么写不行吗？不行你就那不行了。那要说是这余外加一毛钱差不多，不加一毛钱多不行。那就算是不是一块钱嘛，这有。一块就没有其他的费用了，那么也行，反正是一块钱就你看咱们合适。那你一块钱意思有钱没有车？啥也没了嘛，俺都是这做的。俺亏下了，俺不是在做的哎。今年你说是你把上你算时候就是一块钱，我给过1块，你忘过多少钱了？我一得这今天你瞧瞧，在座的我一天就挣200来块钱，贴个车贴俩让他拿下来。那你就是那你咋疼？那你就是你说是不合算，那就反正这就是200块钱一块钱就做。啊、哦，就在做，我就在做的话。啊、哦，那就跟你这么个说吧。去年啊，你那就不能给你写错300了。你交半天就再加300多块钱。再加373。对对对，再加373就弄个账。经过一番讨价还价，老李最终还是给包工头涨了373元。虽然十分不情愿，但是如果不给，人家明天就不收了。明天干出掉几个车，我给你打电话，干找多少时候我给你去查个账。计划赶不上变化，原本打算干到下午5点的老李早早结束了工作。看着地里散落的几百袋土豆，老李显得有些无奈。你这两车超一车货了，这你超10万超5万。趁着还在装车的功夫，老李好不容易闲了下来，坐在地上算起了账。这收入就是3525块钱，厂房是2900，你出赚这个算就是多少钱了？一亩地600元，最高了。价钱比去年低了不少，而且只卖了一车土豆。老李今天还是有46000元的收入，老李对这个结果还算满意。老李说，卖完土豆，忙完秋收后，他还打算带着家人出国转转。105940。今年订好的是去英国，15年日本，14年泰国，13年去的俄罗斯，这是乡下农民。给的出去考察考察，我们主要是去到别的出外建筑是考察呢，还是跟这个土豆有关系的？考察是看人家的咋做，年年出。种植了500亩土豆的李艳峰，在当地还只能算是一个散户，在乌兰察布还有很多1000亩以上的种植大户，这些种植大户通常因为产量大，溢价能力也更强。那么他们今年的土豆卖得怎么样呢？眼前这个中年男子名叫张海军，是新河县出了名的能人。他带头成立了新河县海丰农作物种植农民专业合作社，今年一共种植了4000亩土豆。这天，作为负责人的他在办公室等着客户在地里看完土豆来找他谈价钱。价格真的是同期望不如去年，去年这个价格到现在是基本上7毛左右，今年这个价格在这儿是6毛多一点。今天是张海军第一天骑土豆，
和老李不同的是，他的土豆还没有被预定，就直接开始起了。一上午，张海军就在办公室里坐立不安，一直看着手机，他的电话也几乎没有停过。现在就是最高零毛五了，零毛五我估计给不上零毛五，也就是零毛二三。等了两个多小时，十点多的时候，有第一个客商来到了张海军的办公室。卢东东是张海军多年合作的伙伴了，坐下后就跟张海军直奔主题，聊起了土豆的价钱。这两天市场价格不晓得，是的，火得很。市场啊，你不晓得我话，你要是炒出，炒出五毛五，那我的小小啊，知道吧？这我刚才说的，我不是说过来炒的，炒出五毛五的可能没有了。这是你不晓得开的，这你就是那样子。现在吧，最高价就是六毛三他嘛，对对。他是铁价。六毛三现在成铁价了，去年七毛六，一点一块钱。两个人谈了半个小时，价钱还是没谈拢。卢东东说，张海军地里的土豆确实不错，但自己也只能出到六毛钱。可是张海军咬着六毛三的底价不松口，而这个价格在现在的市场行情来说，可以说是天价了。送走了卢东东，张海军赶紧给一个四川客户打起了电话。也是好点的卖九毛，我也是你这市场给我，反我这面要是能卖也就卖，我们的货多。张海军早在几年前就发现了，如果只在地头等着客户上门来收，就有点太被动了。于是他决定自己出去跑市场。现在通过几年的合作，他成功在四川开辟了一条土豆的新小路。现在市场里面卖的是九毛多钱，运费是应该在三百左右，一毛五，假如是带班费，将近两毛钱。两毛钱要是发个九毛多，这就得下来七毛钱。张海军粗粗算了一笔账，四川那边市场上土豆的批发价是每斤九毛钱，除去路费和一些损耗，合下来装车价能达到七毛钱一斤，比在地头一斤能多卖七八分。找两个车去四川那个成都。张海军说，自己跑来的这个市场不仅仅价钱能稍微高点，而且出货还很快，但是其中也存在着风险。来地里看上土豆的客商在土豆过磅后就会付钱，而这个四川市场是要把土豆卖出去之后才能结账，其中的风险全部落在了张海军身上。不，你在咱们这个气候到这个九月底十月初就有霜冻，冻了底了，这就白忙不着了，必须在九月底把货要出完，要不就闯库，要不就走市场，一直就这种模式。张海军说，所谓的入库就是把土豆暂时储存在地窖里。2014年的时候，土豆价格一落千丈，感受到市场压力的张海军就开始筹划建了一个窖。这个窖的这个储存啊，就是咱们是一个门是100多，它是25米长，3米宽，5米八高，这么一个门。今年张海军的4000亩土豆，按照每亩3吨产量来算，将产出12000吨的土豆。这个窖一共可以存放4000吨土豆，不仅可以有效缓解秋收时候卖土豆的压力，还可以做到错峰上市。今年这个时候价格是6毛的钱，所以我们是想办法重新的多存点，添个2个月就可以那个应该是提价了。一斤2毛钱，这要是4000多的话，那就是一吨2毛，一吨160万，可以涨收160万。虽然有了一定的冬储能力，但是要在20天时间里销售剩下的8000吨土豆，还是一个不小的压力。山东白，我是问这个山东白，咱们就6毛5有点高，我说是但是6毛3吧，6毛3，你不想拉的话。不行，6毛2拉过快。张海军在办公室里谈妥了今天的第三笔买卖之后，他打算去地里看看情况，刚好碰到了以6毛2的价格收购自己土豆的老客户王健。虽然是老客户了，
而且走货量也大，但是受整个市场的影响，今天他只收了张海军两车货。去年我们就是正常，我走车一天我就是能装四个五个，最低是三个，今天都走不了。乌兰察布是昼夜温差大，土壤为沙性土，这为马铃薯生长发育提供了得天独厚的优越条件。因此乌兰察布是马铃薯种植规模大，产量高，品质好。但即便如此，那里的土豆也不得不面临价格下跌的尴尬。为什么会出现这样的情况？有什么办法解决吗？无论是散户李艳峰还是种植大户张海军都发现，今年的土豆价格一下子比去年低了很多。不过对于这样的情况，他们似乎并不觉得意外。今年缺瓜的桌子面积大，这一桌子多了，实话它就是消化不了了。种植户远远大于这个销路，他每年增加的量大于那个销路，销路比话说是一层的销路，多增加一层，他增种植户多增加九层，这个就不好销售了。种植户告诉我们，今年春天的时候，乌兰察布市的种薯生意特别好，一下子多出来好多客户，他们从全国各地赶来购买种薯，准备种土豆。全国各地哪都种，没啥种的。面积大，面积大，见你什么行，种的多。土豆种植户和收购商认为，与去年同期相比，土豆从7.5毛钱掉到6毛钱，是因为种的太多了。记者随后走访了乌兰察布市农业技术推广站，站长王荣贵给出了这样的解释：根据这个各种情况来自资料的判断，我认为这个从全国而言，这个马铃薯的面积有所增长，但是是理性的增长。乌兰察布市农业技术推广站提供了一份数据显示，以乌兰察布市为例，2014年到2016年，全市土豆种植面积呈现递增趋势。分别为372.9万亩、381万亩和390万亩，鲜薯总产量也呈递增趋势。2014年达到60亿斤，2015年为65亿斤。农业技术推广站的王荣贵站长对2016年的产量做了一个预测，是差不多能将近80多亿吧。乌兰察布市的土豆产量从2014年的60亿斤增加到2016年的80亿斤，相当于400万吨，两年增长了30%以上。但是，土豆的储藏能力并没有同样幅度的增加。储藏能力能达到1/10，除掉这个缺口，肯定是跟那个马铃薯的这种植还是有一定的差距的。土豆储藏能力还有差距，不过作为主粮的土豆，除了储藏错峰销售外，还可以加工成淀粉，进而制成馒头、面粉、米粉、薯条、薯饼等产品。那么土豆加工厂能否及时消化不断增长的土豆产量呢？9月10号，记者来到这家内蒙古最大的淀粉厂，尽管已经进入土豆收获期，但是厂区依然空空荡荡。那么现在也是有一些地方刚刚起，那么刚刚起这个量还不够，因为我们这个生产能力也比较大，那么一旦设备运转起来之后，这个成本也比较高，所以要等这个原料基本上下来的比较多的时候，那么我们可以保证设备连续生产的时候，那么我们来起车生产。土豆加工企业的负责人刘长青告诉记者，作为内蒙古最大的淀粉厂，车间里却只有2条淀粉生产线，即使是这2条生产线每年也只能开工3个月，大约消化土豆15万吨，生产淀粉2万吨，与乌兰察布市2016年400万吨的土豆产量有着相当差距。那么正常的话，就是目前这个秋季生产，那么秋季生产，生产时间应该在100天左右。为什么工厂一年只有1/4的时间能够开工生产呢？刘长青解释说，这主要受了原材料的影响，工厂每年只有秋季才能采购到比较便宜的小土豆，而且工厂也没有储存土豆的能力。本身这个小薯量不是特别大，小土豆这个是不能仓储的，因为一旦进入仓储之后，那个费用很高。那么这个做淀粉企业来讲，承担不起来，而且那个不划算的。刘长青说，小土豆虽然便宜，但是产量低，而且储存成本高，不能满足生产需求。那么可不可以用商品数，也就是3两以上的大土豆来进行生产呢？毕竟每年商品数的产量远远大于小土豆。
商品组当然能了，但是没人会用商品组去做。那么本身做商品组，它卖的售价就很高了，那你把它加工成淀粉，那么可能就要亏掉了。刘长青告诉记者，商品组在生产出淀粉后，需要加工成薯片、薯饼等一系列深加工产品，才能获得更高利润。但是，自己的工厂目前并不具备这样的加工能力。据了解，我国是世界上土豆种植面积和总产量排名第一的国家，约占到世界总产量的四分之一。但与之相对应的是深加工的欠缺。据中国农业科学院调查资料显示，土豆加工转化率只有10%，与西欧国家的50%数字还有不小差距。不过，目前越来越多的土豆加工企业开始认识到这一问题，正在谋划在淀粉加工的基础上建成薯饼、薯条等高附加值的生产线，探索土豆进一步深加工的途径。那么做淀粉应该不算深加工行业，我们想把这个马铃薯这个整个产业给它做起来，那么不单单是淀粉加工，那么也不单单是种薯。国家提出的土豆主粮化战略，对保障国家粮食安全、顺应国人营养需求、缓解资源环境压力，有着其他作物不可替代的作用。顺应这一战略，各地种植土豆的热情也很高，但秋收时节我们却遇到了一些实际的问题，比如仓储能力不足、土豆深加工能力短缺，这些问题在土豆产量日益提高的背景下变得日益突出。不过这也为土豆加工企业带来了新的机遇，从土豆初加工产品的配方粉，再到深加工产品的蛋糕、面条、馒头等，土豆产业链需要完善，补充的内容还有很多。而这其中呢，既要发挥市场这只无形之手的力量，也离不开政府的扶持引导。我们希望小小的土豆在不久的将来能够形成一个生机勃勃的大产业。好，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，感谢您的收看，接下来请继续关注中央电视台财经频道的其他节目，再见。